星球五十几亿个人都在期待真爱降临，为何只有你还傻傻的看不见我的一片真心？努力学习偶像剧里的强硬霸气和温柔贴心，等那一天来临，我愿意大声地说出我爱你，给全世界听，我为爱穿越了古今，从东京飞到巴黎，只要你开心，我为你摘下那一